老版本物品跑酷，你还记得他们吗？家园果实、金镐、工具箱、方南瓜块、小恶魔、年兽浮球、过山车、精致食物、原始生物、闪弹左轮。这都是啥呀？你确定迷你有这些物品吗？当然有啊，只不过它们只存在于老版本，随着版本不断更新，它们被删除了，但它们永远存在老玩家的心里。真的吗？那我们赶紧去看看它们长什么样吧。好。首先第一个是家园果实，最小的奶嘴果实，慢慢的果实开花，接着慢慢长大，最后变成一个国王果实。这个是老玩家满满的回忆啊！原来以前的果实长这样，小伙伴们，你们的家园果实都几级了呢？第二个是金镐，这里跑酷，我们要掌握好节奏，慢慢跳上去就行。成功过关！哇塞，真的有金镐吗？闪闪发光，这太帅了吧！这还是其中一把，在老版本金矿可以融合无把武器呢。哇，要是金镐能和钻石武器一样的就好了。接着是工具箱，听到这个黄金上，我们在跳上去的一瞬间，按下前进键就能飞起来，后面的阿斗跳和开门关卡，再一直按着连跳就行。这就是老版本的工具箱嘛，这也太小了吧，早就应该拆出来。是吗？老版本的工具箱只需要木块就能合成，合成后还能随时随地使用。最重要的是，它可以合成一切东西，不像现在需要升级锅才能完成。好吧，前面的话当我没说，原来老版本的工具箱这么牛。那是必须的。第4个是帮南瓜块，前面的隔空滑动跳没有难度，后面是不要踩白块。不是吧，南瓜能加还能造棉？那是以前的南瓜不仅可以照明，而且还能合成到可能呢，是一个非常实用的道具。可惜了。第5个是小恶魔年兽浮球，灼伤和冰块一样会打滑，所以我们要按照潜行键来调整，这样跑酷会容易很多。学到了。后面的传送方块一样，一直按照潜行键就行。还真是铁打的技巧，万能的潜行键啊！这就是小恶魔年兽浮球啦。这些生物好眼熟啊，我是不是在迷你里见过啊？没错，在新版本他们已经回归了，我们可以在创造模式下见到他们。原来如此。下一个是过山车，需要3轮跳，我们按着标记好的方块来跳就行。不是过山车吗？这名字怎么是矿车呀？因为老版本的过山车就叫矿车，那时候的矿车还能在水中行驶呢。这也太厉害了！再往后是精致食物。精致食物？难道是金做的食物啊？才不是呢，精致食物在老版本其实叫黄金果实，听说使用完后加了 buff 非常逆天，就连黑龙都能一击秒杀。这么恐怖，难怪会被删除啊！小伙伴们，你们吃过黄金水果吗？第8个是原始生物，这里的跑酷跟之前一样，没什么难度。有没有青年老玩家知道老版本的生物是哪些吗？知道的小伙伴可以打到评论区哦，你们有3秒时间作答。没错，原始生物有巨型水母、乌贼和哮天犬。哇塞，这些生物我都从来没有听过，这也太神奇了！更神奇的还在后面呢，最后一个是闪弹左轮，它们的威力可是堪比现在的火箭弹。真的假的？以前的老版本也太好玩了，好想回到从前玩老版本啊！小伙伴们，你们喜欢玩老版本吗？喜欢的扣1，不喜欢的扣2。那我看看有多少人是老玩家。